他说：“你快点哦，我可是困了。”好的，我很快。好的，给你用斧刀。对，最后一。5、6。 1、2、3就5呀。还有2个。嗯，加油！加油！最后一个了，好感动。啊，我才又累了，起来伸个懒腰。2、3、4、5、6。你要玩哪个吧？旺财，别抢啊！旺财别抢！旺财，给你拿过来。吸管就不要，呀。